教育圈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功夫者，我是今天的主讲教练刘教练。这节课呢，我们继续来说一个最牛逼的老师啊。我当年在广东的时候呢，经一个拳友介绍去拜访一个练形意拳的老师。那个老师呢是在广东那边开了一个武馆，那当时传说呢就是说他打穿透劲很厉害，一拳啊可以打得人五脏六腑跳起来然后吐，甚至能把一拳能把有的人打的就是说回家在床上躺一个月起都起不来。那天呢我就和我那个朋友到了他的拳馆去拜访他，当时还有个他的女徒弟在场。去了以后呢我们也是喝茶吃点心，一般武馆都是这一套嘛。好，就这个气氛呢，就这个气氛缓和以后，我就跟老师说，我说老师听说您的穿透劲很厉害，我想体会体会。当时老师就是一脸的惊讶，老师说这个不好体会吧，万一打坏了怎么办。我当时瞅了一下是武馆嘛，我就出去找了一个拳把，找了一个拳把我垫在这个肚子上，我说老师要不然就是说您打拳把吧，而且如果您怕把我打坏了，您先使三分劲看我受不受得了，受不了了就算了，受得了您再使四分劲，再使五分劲，以此加。然后当时这个老师看着吧，就是说我拿着拳把看着他，看见我那个朋友看着他，接着又看见他那个女徒弟看着他，就感觉很尴尬，这没办法，那就打吧。然后老师就咚一拳，我说没事老师您再打。我记得没错，前前后后至少打了有20拳，打20拳后我看那个老师的额头上的汗也出来了，而且他的女徒弟盯着他，我那个朋友盯着他，气氛很尴尬，我实在没有办法，我就捂着肚说哎呀疼疼疼疼疼，老师别打了，再打就吐了，我说你再打我真的得回家躺一个月了。哎，老师就喘了一口气啊，全都放下来调整了身子，说我这是年龄都大了，我这50多了，就是说我这个穿透劲不行了。说他还说我有一个师弟，他今年40多岁，他功夫比我好，他如果一拳打上去你当场就得吐。哎，我说是是是是是。当然了，后来和这个老师也就越来越熟了，还是从老师那儿呢多多少少学了一点形意拳的东西。那么关于其实就是说，如果让我对这个老师做评价，我该怎么说呢，就是说这个老师啊，他有一定的功夫，他呢比普通人强，比普通人要强得多。他打我的时候确实里面震的有点疼，但是呢就是说在接触他之前，我也接触过一些散打运动员，他那个拳劲跟一些练散打的比吧，还是有一定的差距的，没那么强。但是那个老师的水平呢，如果教一些普通的民众啊，就是像工薪阶层啊，教咱一些公司职员，大家健健身，练练一些基础的格斗，嗯，这个还是可以的。但是如果你说吹打什么运动员一拳把人打躺一个月，这有些地方就夸张了。好，说到这个打运动员啊，传统武术里面有很多老师都很能吹啊。例如说我以前认识一个这个练咏春拳的老师嘛，他就跟我吹说他的老师当年就是说在那个广东散打队，知道吧，在广东散打队把60公斤级到80公斤打了个遍，没有超过30秒的，就是全部放倒。那么我当年在郑州认识一个就是说练太极拳的老师也是这么说，他说他当年在北京散打队跟那个运动员就是说过招，那运动员10秒都没撑过就被他打晕了。诸如此类的吹牛逼的一个比一个多，都是说他们把散打运动员很轻松的就放倒了。其实那时候我就在想嘛，我就说中国成立这个散打队他是要比赛的，你说就是说这么多练民间武术的，什么咏春的、太极的、形意的、大乘的、八极的，都能把这个散打运动员给放倒，你说国家成立这个废柴散打队是干嘛的嘛？其实仔细想想就感觉到可笑。其实我本身也接触过一些散打运动员，后来就是说我在那个拉萨开武馆啊，我在拉萨开武馆以后呢，就有很多这个退役的散打运动员过去交流，通过他们呢，就是说我也对这个散打队了解过很多。其实我们民间这些业余练武的，我也是业余的嘛，就是你跟真正的专业出身呢，它还是有差距的。嗯，例如我来说4点吧。第一点就是选材上，一般国家训练散打运动员他是要打比赛的，打比赛就是要赢的，他不会什么人都选的，首先他肯定要选那种天生的爆发力强的，爆发力强就是说你天生的肌纤维含量得高，对不对，不是那种细胳膊细腿的，那个人战斗意识得强，就是说他有那种格斗争斗意识，你选一个性格怯懦的打都不敢打，那肯定不行，对不对，那种天生的就是说平衡能力就好，反应速度就快的，就是说这个选材上他首先选的基本上都是最好的人。然后就是说第二，他在这个就是说营养和身体，就是说身体检测方面，例如说他们有专业的机器检测你的新陈代谢啊，检测你的这个体脂率啊，检测你的血压，这在现在的一般的健身房里面也有。然后他会根据你身体的状况，有专业的营养师给你设计营养方案，让你在训练的时候体能就是身体啊达到最大的补充和体能达到就是说最快的恢复，这个也是我们民间练武的就是说比不了的嘛。
然后还有就是说这个技术方面，我们在民间练武一般就是一个老师，对不对？或者他就带几个徒弟教，什么踢打擒摔基本上都是这一个老师教。但是专业队儿，像我了解个专业了解过一个专业队儿，他们说他们这方面就比较厉害。例如说他们这个散打队教拳法的时候是专门请来一个教拳击的，而且这个教拳击的很厉害，教这个教拳法。教腿法的时候呢也有专业的教腿法的老师。至于教这个摔跤的时候，他们会专门请这个柔术和中国跤的老师去教这个柔术。也就是说他们这个踢打包括这个什么摔跤擒拿，当然一般散打队不练啊，他们教这个踢打摔都是找各个领域最顶尖的老师去教，所以说他们的技术基本上也是最优化的，这个咱们也比不了。最后就在说这个训练器械上，你就像民间很多练武的这个训练器械啊，就是相对现在其实很多地方都已经落后了。比如说练泰拳的很多还在利用这个大杆子去练身体的整劲儿，对不对？包括还有一些地方练石锁的，当然了有一些接触这个现代化训练的比较相信现代化训练的，也有一些已经开始用这个哑铃和杠铃在训练了。如果我们去健身房的话，你会发现很多现代化的训练器械，但是我告诉你，一般在就是说这个专业队里面，他们有着比健身房更加先进的训练人的这个训练人体能的这个器械，而且这些器械它设计的更合理，就是说更符合人体的这个发力，而且它这个器械啊会减少这个训练伤害，它绝对比你抖大杆子比你在那玩石锁那个东西训练的。当然我不是说这个石锁和抖大杆子不行，而是这个东西相对于现代确实落后了。那么我们回顾这几条，你看，首先打散打，你是那种顶级的人才吗？你的战斗意识强吗？你天生的爆发力强吗？这个有些东西是爹妈给的，是天生的，是基因层面的东西，改变不了的。你后天训练可以加强，但是人家在天生的就有那些东西。用现在一句吹牛逼的话，就是说，有时候你练的终点只不过是人家的起点而已，对不对？营养补给更不用说了。那有的人吃饭根本就管不住嘴，对不对？然后我们再说技法。你说是一个老师教你这个技法的，而且这个民间的老师这个水平到底处在一个什么阶段，这个还不好说。而散打队他有能力就是说调集各方面的资源优化，再说最后这个训练器械上，对不对？然后我们再说这个训练上，这个国家队训练他为了打比赛，他有一个外在的强在的机制逼着你训练，你不能停。而很多民间老师呢，他训练学生他还是指望着学生的这个学费吃饭，有些地方呢就是说松了不行，但是你急了也不行，急了有时候这个学生呢还不练了。由此你可见就是说一般这个民间和这个散打队练武的区别。我们再说最后这个打实战对抗，对不对？散打队他们有最好的护具，对不对？有拳套，就是他们这个打的时候可以尽最大力量去打，但是一般民间练武的真的你没有这些东西。即使打一些对抗，也就是说一些拳友一些师兄弟之间的这些打法呢都还是很保守的，因为放开了打很容易伤人。你放开了打一次打两次打三次，打三次把人打伤了，恐怕以后第一你也不敢打了，后面也没人给打，你这个医疗费搞不起啊。但是散打队不一样，咱有队医，对不对？而且即使这个训练伤害国家也给报销，就是说也给你报销，而且有最好的医院给你治疗好，真的这个东西说是比不了的。当然你要说你非要去弄死一个散打运动员，你也弄得死，对不对？你和他打的时候你在屁股后揣把刀，对不对？你抽空子扎他一刀他反过来你也能扎死他。当然了这个属于耍阴啊，更不用说你要打闷棍的放黑砖了你投毒了你可以弄死他，但是这个东西呢已经脱出了就是说真正的格斗范畴。就这么说吧，你可以弄死一个散打，一个业余的哈练武的可以弄死一个散打运动员，但是你想通过真正的技术打败他，这个东西呢有点难。当然也有一些就是说民间练武的不服气的，说他打不赢散打运动员呢是被规则限制住了。那么说到这里呢，我们得说到大家理解上这个规则。你像很多擂台格斗的规则，它是为了保护运动员本身的安全，保护他们的生命安全。如果不保护生命安全，你像打拳击的一拳砖头都能打断，那不活打死人了，对不对？它是为了保证这个安全，所以它才会有些技术，比如说不准打裆，不准打后脑，不准打脖子动脉。然后你跟他打的时候你也遵守这些规则，戴上拳套，对不对？那么这么呢就可以分出胜负，但是不至于要人命，就是说这叫怎么说呢，就是说打出人命的概率会降低很多。那么你在这个有规则有护具保护的情况下，你都打不赢一个运动员。如果甩开护具甩开护责甩开护具甩开